欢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韵晨。首先来为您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前驻纽大使介文吉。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以及我们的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黄海的实弹射击啊，今天登场了。我们来看到中日真的是好紧张哦。现在呢，这个根据中国的海事局网站消息，威海海事局发布了航行警告哦。11月24日的6点到下午的5点呢，黄海部分海域呢要展开实弹射击，禁止驶入。哇，现在呢这个地点呢也非常的有隐喻哦，因为啊它是在北洋舰队诞生地刘公岛来进行实弹射击哦。刘公岛是什么呢？它是在清朝北洋舰队的一个诞生地，在甲午战争后期的1895年2月，日本军呢在威海卫之战歼灭了北洋舰队，完全控制了渤海湾，并且登上了刘公岛，接收岛上的军事设施与这个军备物资。好，那现在呢，这个刘公岛景区呢，在官网中介绍也称啊，说这里是勿忘国耻的一个警示之地，凝心凝聚力，致力要恢复民族复兴的一个聚魂高地啊！哇，所以在这里来进行军演，真的是别有这个意义吗？好，接下来我们看到啊，这个王毅呢，他也再度的去呛这个高市早苗。他一结束了三亚行之后，中亚三国之行呢，他就呛高市早苗说他讲了不该讲的话，越了不应该碰的红线。那中方呢，必须要坚决回击，以维护中国大陆的主权与领土完整。他还说啊，如果日方一意孤行的话，一错再错，一切主张正义的国家和人民都有权利对日本的历史罪行进行再清算，都有责任坚决的阻止日本军国主义死灰复燃。不仅如此啊，现在中国呢竟然还引用这个联合国宪章哦。他说呢，这个驻日大使馆引用了联合国宪章，表示呢，前敌国再次侵略的话，中法苏呢，这还是有权去直接来实施军事行动的，而且还无需安理会授权。意思就是说，我随时都可以对你日本动武哦。但是日本怎么回呢？日本的这个驻日大使馆所引用的文章，他说已经是名存实亡了，而且中国当年呢也在投票中赞成说这个条文已经过时的见解。好，但我们看到啊，现在这个中日情况很紧绷啊，现在这个前首相也开炮高市了。我们来看到石破茂他说呢，历届政府处理这方面的问题的时候都是相当的慎重，中日关系就是这么的微妙，还说啊很多事情是不能在公开场合说的。那么现在啊，很多的日本网友也炸锅了。我们来看到啊，在高市早苗的社群媒体 X 账号下面呢，出现了大量的日本网友批评，说呢到中国道歉去撤回发言，然后辞去议员职务。还这个 hashtag 说高市早苗不配当首相，还说应该要立即撤回相关表态，平息不必要的国际紧张局势。难道你想发动战争吗？还说啊，如今这个严峻的经济状况，不正是首相你一手造成的吗？而现在啊，百度的热搜第一名就是日本网民批高市早苗要他去中国道歉啦。而现在啊，就是没有道歉之前呢，中日关系很紧张啊，所以现在呢，日本呢也加强前线部署了。我们来看到这个小泉呢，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他去造访了冲绳县与那国町，与町长上地长夫会晤。在大陆加强海洋扩张的背景之下呢，小泉他强调自卫防卫能力以及美日同盟的重要性，并且寻求地方对部队部署的理解。好，他也说呢，在当地去部署导弹呢，不会让区域局势来恶化。他说啊，关于在靠近这边部署导弹的话呢，我重申保护人民的生命和安宁，以及保护我国领土、水域和领空的决心。好，要保卫国土的中共当然也是这么说了。我们来看到啊，这个是陆军的这个专家啊，他说呢，这一次呢，这个中共在渤海、黄海再次的进行军演，要持续2周。他说呢，此次的军事行动呢，是针对性很明确的，而且呢，也是中国对近期外部势力涉台挑战的一个有力回应啊。他说呢，此举呢是维护国家安全的一个必要措施，并且还符合国际惯例哦，也是主权国家正当权利的一个体现，更应该要以实际的行动去昭示核心利益的红线，不容任何势力去踏越。哇，现在看到啊，每个日本跟这个中国啊，他们两方呢都有自己这个
非常多的一个正当性啊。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啊，看起来好像是骑虎难下了吗？我们先来请教亮哥。目前还是在上升当中，因为我今天早上看到高市早苗下令要对那个光刻胶全面禁止出口给中国。那中国大陆一定加码的嘛？中国大陆现在是杠起来了，旅游，还有这个水产不进口，然后安氏半导体的车用芯片也不给日本。那我看这个一定会上纲到稀土管制出口了啊，一定是这样啊。不过我觉得大家关注的还是外交跟军事啊，因为经贸的部分，就是坦白讲，日本我觉得它会撑不住了，因为日本的出口到中国有20%，那中国大陆出口到日本只有5%，那日本有众多企业在中国大陆，那消费市场一定会被抵制啊。即便中国大陆是不想把事情闹太大，也怕自己内部会有动荡不安，所以我估计民众游行应该是不会有了。跟那个2011年保钓有没有？不是那边在砸日本车啊？我觉得大概不至于到这一种啊。可是经济上的抵制所造成的实际损失，不管是在中国境内，或者是中国对日本都一定会发生啊。那外交中国大陆上个礼拜五已经做了很大的一个动作，就是做了一个缩帖嘛。那对那个联合国宪章第53条，那3条那个有关战败国的条款那如果日本违反这个战败国的承诺，那作为同盟国的强国4强就可以对日本发起军事行动。这个是一个宣示，可是大家要知道他等于是跟日本说如果台海有事你介入那我就直接打日本，实际上就是这个意思外交一定是把那个动作做足了只是说现在还没有看到做到那个召回大使这样的程度可是我觉得已经步步上升。那军的话，你可以看到北方战区啦、南方战区、东部战区都陆续在做文攻的动作其实我觉得美国也注意到了啦，美国就是这个他这个驻日大使就特别提到钓鱼岛就说美国会站在日本这一边。我觉得他大概在预期啦，中国大陆如果对日本做真正的军事行动，不可能一下就上升到打本岛吧？可是主权争议区，我觉得就很难讲那日本在反驳有关那个联合国宪章的部分其实日本也是有点误解啦。因为1995跟2005，联合国有讨论过战败国条款要不要拿掉那个时候是一个建议。所以应该拿掉，已经过时了它的用语是 obsolete， 可是并没有送到最后真正的表决了所以条款本身还是有并没有修改OK， 那这个我想介大使比我更了解联合国的运作，就是有人建议说这个是不是可以拿掉而且从1990到2005都是日本在运作那后来有关这个建议性质的案子确实有表决，而且中国大陆也投赞成票可是他投了赞成之后，后面并没有真正走到把那3条条款拿掉这样的一个正式修联合国宪章的地步所以事实上日本学国际法的仍然是基本上他会说这个还存在了所以你不能够说那个东西已经不见了就是这样。所以就是真的有这个开战的这个法理依据了。法理依据，我们来请教这个介大使。对了，刚刚那个郭委员讲到那个联合国的敌国条款其实他现在都还在联合国的宪章里面跟他当时原始制定的这个内容都没有变过。
它一共有3个条，都跟敌国条款107、77、50条，这3条都还是当时签约国签这个联合国宪章的时候，一字未改。所以在法律来讲的话，尤其成文法律来讲的话，如果你的宪章里面的法律条文文字，第一个还存在，第二个没有正式的经过法定程序修改的话，它就是有效，它就是目前还有效的这个法律条文。那当然，刚刚那个郭委员提了，就是说它其实是联合大会一个建议案，那而且它的那个性质是属于 resolution 叫决议案。决议案在联合国的这个法规体系里面，它没有拘束力，而且它是建议安理会建议来修改，可是事后各国并没有采取修改这个法条的实际的行为，所以日本它也用了一个法律上并不存在的一个名词叫过时，法律上条文没有过时的，只有有效跟无效。对，过时不是法律名词。所以我觉得，当然日本的外务省的条法师受到他们上面的意思，叫他写篇文章来反驳学法律的人大概没有办法写不下说无效，无效没有无效就是有效，过时的话，那个在法律上几乎上没有这样子用语所以就是说从法理上来讲，中国大陆目前是有权对于轴心国，特别讲了轴心国，就是日本、意大利、德国这些国家在他违反他的承诺违反他的义务之后可以不经过安理会同意，不经过联合授权，直接采取军事行动。所以其实这个部分就变成说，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事实上的话，这个高市早苗的发言中国大陆在这个他这个傅聪也是中国大陆做联合国大使级常任代表，他写给这个联合国秘书长信里面，他用了3个唯一，3个这个第一次首次，他基本上他里面的首次之一就是日本是公然对中国威胁行使武力所以你说这个解释，中国大陆认知的话，跟高市早苗的说法是不是吻合？那高市早苗说，如果发生了什么事情，就造成我的法律允许我对你动武嘛？对，那就不是叫武力威胁吗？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也是在这个高市早苗讲话这个部分很明确的回应他，我也在某种程度上，你如果违反了当时你对联合国或者2战以后所有对你这些轴心国所课以的义务，你也承认接受的义务的时候，那么不是所有国家5常国家中美英法苏5个国家任何国家都可以都可以对日本行使战争，运用战争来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论法理来讲，日本的外务省只能用到过时就表示他这个真的是这条法律目前还是有效的法律。那可以说，现在这个中共他们的说法已经是越来越强硬了，连联合国这个条文都拿出来讲了。我们来请教赖教授。这个动作很明显因为是先致函联合国的秘书长，然后再把函件发给联合国的所有的会员国193会员国，还有再加上一些国际组织，那么都已经告诉他们说，中国要开始实施这个自卫权了。那行使自卫权的依据就是联合国的宪章第几条都写得很明白。那联合国的宪章以及联合国的成立是在2次大战以后，对于这些邪恶的轴心国例如说像法西斯的这个意大利，像纳粹的德国跟军国主义的日本等3个国家要针对他们所成立的这个联合国。那联合国成立以后，安理会也建立起来了，所以对于这些邪恶的轴心国，像日本这样的一个国家，都保留有这个自卫的反击权，不需要经过联合国的讨论，也不需要送到安理会，更不需要被批准这样的一个情形。也就是5大常任理事国随时可以对于这一些侵略国施以这个自卫的反击。那现在日本已经直接表明了，他是台独的保护者，他已经介入了中国的内政问题，干涉到中国的国家主权，而且已经扬言要用武力的方法
要破坏中国的国家主权，侵犯中国的国家主权，所以中国已经被迫开始行使自卫权。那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中国大陆在刘公岛实施这样的一个实弹演习，其实主要的目的就是告诉日本，中国人从哪边跌倒，从哪边站起来，因为当时就是跌倒在刘公岛，所以中国是要从这边站起来。那我们也看到美国的智库，像兰德智库他们的分析是认为，日本跟中国，日本根本不是一个量级，也就是说，日本根本没有能力跟中国打，这第一点。日本根本不敢跟中国打，但是他们在思考的是，没有能力也不敢，可是为什么却做这个事？那他们认为高市早苗一方面想在他的军国主义者那边树威，二方面想把美国拖下水，然后他们认为日本要把美国拖下水，这个太天真了，因为只有美国可以把别人拖下水，但是美国从来没有被任何一个国家拖下水，美国永远只站在符合自己的国家利益来做任何一件事，所以美国的政客是要对得起他的国民，符合他国民的利益。他们就说，美国没有理由为了日本要去这个成为台独的保护者，然后跟中国大陆发动战争，所以你的安保并不急于美国。为什么？美日的安保是日本被攻击以后，美国才有这个义务。可是当日本主动去侵犯中国的时候，美国没有这个义务要去执行这个安保。所以他们说高市早苗太天真了，美国人不会被你卷入跟中国的战争。好，所以他们的结论是，美国既然不会被你卷入跟中国的战争，你日本又不敢打，也不会打，而且也打不赢，那因此最终的结论就是，你日本根本到最后不敢去保护台独。那换言之，也就是说，如果台独的误判形势认为有日本保护，他就敢做了例如说，在他的办公室那边吃这个寿司说那个中国人不吃大陆人不吃，我台独人来吃，我们台湾人也不吃了但台独吃那摆了这么大的一个动作。但是更可笑的是，日本的外务省2天之后才做对于联合国的回应，而那个回应讲一半，因为连日本人都看不下去了。为什么？连日本人说这个没有法律效力，你为什么不告诉日本的国民说这个没有法律效力？也就是说，联合国宪章没有修改，联合国的宪章仍然赋予中国大陆有权利对于日本进行自卫反击权，不需要经过安理会的同意。你为什么不告诉日本人实话？而我们台湾有个官方的媒体应该讲是台独的媒体我没有点名他本身竟然用日本人的概念这才可怕，你知道吗？这就是要误导台湾的民众，这很不应该的就是明明就法律还是有效的，但是都说它过时。好，这种言语能不能够糊弄大家呢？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哇，现在中国大陆对中国的制裁是越来越多了。我们来看到现在呢，大陆抵制赴日旅游扩大了12条中日航线取消全部航班呢。哇，这是中国媒体报道的，说根据第三方平台航班管家的数据呢，截至24日上午10点呢，已经有12条的中日航线取消了所有航班包括了名古屋福冈札幌、大阪等地都被取消了。好，而根据中国媒体澎湃新闻引述第三方的这个数据显示呢，说未来1周中国赴日计划取消航班的取消率呢，将在27日达到21.6%呢，是1个月来的最高峰。好，这件事情呢也登上了百度热搜。而除了航班之外呢，当然就是水产又被禁了嘛，才年初的时候才开放，就现在又被禁了。好，现在呢有172家日企恐怕会面临冲击。好，截至今年10月呢，日本呢有9250家企业对于中国出口，当中呢有172家是水产的相关公司。那这些公司呢，主要都是贩售在中国很受欢
团鱼的一些海参加工品啊、扇贝啊，还有明太鱼，结果现在通通又都被禁了，哇，那影响可以说是非常的大的。好，另外我们来看到这个 G20 哈，已经在这个昨天礼拜天的时候落幕了。那现在呢，这个 G20 的一个主角变成中国了吗？我们来看到哦，就是在 G20 峰会呢，原本说呢，希望能够中日两方好好见个面来这个聊一下，那个缓解一下，结果呢，峰会上面呢，中日是完全没有接触的。好，那高市日向呢也说呢，说对话大门没有关，但是呢，坚持应有立场。但他也坦诚啊，说呢，在G20 上面呢，双方是零互动，并未与李强接触。重申啊，日本对中国进行各类的对话是持开放态度，没有关闭大门，坚持应有立场。继续的持续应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这在 G20 峰会的合影期间呢，有这个画面哦。土耳其总统埃尔段呢，他和这个印尼副总统吉博朗交谈的时候，结果这个高市早苗呢，他人就在中间，但是他的表情怎么看起来好像有一点尴尬，好像这两个人就是把他当成背景一样，他就自己聊自己的，那他就是东看西看，然后有点不知所措，看起来怎么好像有一点尴尬。而今日头条呢，高市早苗 G20 会场中小动作不断，也成为了头条第一。好，另外啊，现在就是他们两个在G20里面没有任何的互动，也是一个一大打击吗？结果现在中日关系呢，看来短期是难回温的。好，那么这个时事通讯社也报道了说，此次峰会呢，暴露了双方裂痕之深，缓解紧张的机会远离了，对高市而言也是一大打击。日中关系持续恶化，目前尚无明确解决方案来缓解这种紧张局势，预料啊，这个对立会长期化。好，另外啊，我们来看到这个。中方的说法就是牛弹琴啊，这个官媒的说法说，日本人呢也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因为啊，在这个反华情绪如此高涨的情况之下呢，我们的国家首相也就是高市早苗竟然发表如此轻率的言论，他到底有多轻率呢？就有人点名了他之前多次的外交失礼，包括啊，在11月22号，也就是这个 G20 期间呢，他迟到了1个小时，他自己说是因为我在挑衣服。好，至于在10月28号的时候呢，川普访日，高市的做法呢，也被认为他过度的媚羡美国。而在10月31号到10月1号呢 ，APEC 峰会上呢，高市滑椅子去找印尼总统聊天，还热情的跟智利总统来交谈，也被网友称说是媚羡啊、失态啊。好，至于在10月26号他前往卫理杯献花的时候，不提日军侵略马来西亚的暴行，结果呢又引发了马来西亚的民众强烈的不满。但是啊，这个高市在国内的民调似乎还是很高哦。来看到这个读卖新闻的最新民调，说高市呢是达到了72%，而且一个理由支持的理由上升了7%啊，这个是这个读卖新闻在21日到23日，也就是最近的事件的时候做的一个最新民调，支持高市内这个占了72%，那不支持的是17%。而对于高市对中国立场方面呢，则是有56% 的受访者是予以肯定的，好，不肯定者呢是29%。哇，看起来啊，高市在这件事情国内的民调还是相当高，因此中日双方呢还会继续下去吗？我们来请教亮哥。我觉得这种经济制裁啊，要影响到全面不容易了。你看，我用赖清德做例子啊，两岸旅游基本上已经停了嘛，团旅基本上都已经停了，可是赖清德的支持度还是停在40%左右啊。我觉得这个冲击有限啊，一定要让所有的老百姓有感啊。那恐怕就需要其他的更大的事件啊，因为旅游啊，还有水产，这个都是针对特定对象啊。比如说你说现在下降的比例21.6%，那我去查了一下，下降最多的是关西机场，关东下降其实蛮低的啦，关西机场取消率就蛮高的，所以你说这个跟日本的民意直接的关系，我认为没有那么快。你看赖清德取消两岸旅游多久了？他还不是维持在40左右，所以这种东西啊，我觉得高市早苗的算计是这样的，
如果你用军事行动，那我就祭出美日安保啊。美国对中国大陆外交的制裁、经贸的制裁，美国不会讲话啦。可是如果是军事行动，那美日安保，你美国总要讲话吧？啊，那到时候不管是卢比奥、印太司令，甚至包括川普，我认为高市在赌这个啦。他在赌，如果中日有军事上的冲突，那美国就必须被迫表态啊。然后他赌，美国一定要支持他啦。啊，这是第一个。第二，我看能不能撑到明年2月、3月。那如果我的民调现在是变72哦，那上个礼拜是69，对不对？如果我的民调还不错，我就发动改选。哦，那自民党的席次搞不好增加嘞，那趁机把别的极右翼的政党给灭了啊，比如说维新会，因为自民党现在只有195席啊，那过半是233嘛，搞不好议会重选，自民党变成210席啊，谁知道？不知道了。我的意思是说啊，你们不要以为他没有计算嘛，他是有计算的啊，因为他背后有一个更大只的老狐狸啊，麻生太郎，肯定是有一些想法的啊，所以这个没有那么快啦。你如果只是外交啦、经贸啦，那我认为双方会折腾好一阵子啊。那他们也在观察，高市，你的民调没掉啊，再撑着啊。那怎么撑呢？你看他最近不是在那个经济大撒币开始了，对不对？1346亿美元财政扩大支出啊，稳住我的盘。那到时候再说吧，大概是这样。希望美国出手这种事情，他等得到吗？我们来请教接大师。美国现在为止的话，反应可以说是照外交上来讲的话，这么重大的事情啊，应该是等于说是冷淡，2个字。而且现在美国的外交，大家都知道川普说了算，他有一点是 top down， 不是从 bottom up 了哈。虽然就是说外交的幕僚作业还是很重要，日常的这些外交工作还是需要很多职业外交官在处理。可重大事件看起来现在这个川普是他会先定一个调，而且川普上任以后把他的国安会，那么大部分的很多人几乎裁掉1/3人，所以呢他认为大概这些幕僚就是说帮助不大，所以都他直接来处理啊。那事实上11月7号。高市早苗在国会有关涉台事情的发言以后啊，那川普好像是9号就受到美国这个Fox News 的他约好的一个专访，那这个专访正好碰到这件事，那个主持人也很犀利，他特别讲他的问题是什么呢？他的问题就是说现在中日间发生了这个事情，他还特别说大陆驻大阪的总领事他提出来。要对日本他说有砍头之说。那他说这个情况的话，那美国怎么处理？其实这个问题本身就已经挖了一个怎么样一个答案。这个有一个答案，有一个假设答案给川普去答。结果川普的讲法，事实上为什么在美国广为流传，全是因为相当的令人吃惊。他居然说，有些美国的盟友比朋友对美国还坏。那他就说，尤其有些这些盟友他们的对美国的这种占便宜比中国占的还厉害。那你像谈日本的问题说他这样子回答，那你如果说解释成说，他是不是针对日本讲的？那这句话的话，因为日本是盟友对不对？日本是盟友那是不是针对日本讲的，就有很大这个就有一个解释空间了。不过日本媒体对这个就很快他就没有再继续的追下去了。可是这件事情到之后，现在已经发展到这么严重了，中国大陆的驻联合国代表、大使级常任代表已经发函给这个联合国秘书长，而且这个信件本身呢，已经要发给所有联合国会员国，也就是昭告天下了。我准备
你要再进去说我就行使自卫权了，而特别讲这个日本的这次举措是什么？威胁对中国威胁行使武力，这是很严重的。这么严重的一件事，美国到现在还是轻描淡写，也就看出来，其实在这件事情上，日本并没有得到美国公开大力的支持，在这件事情上，他们可能是相当孤立的，相对于跟美国之间拥有这么密切关系的这个条件下，居然美国的反应是这样，所以我说可以说就是冷淡2个字了。高市真的是寄托错人了吗？好，我们请教赖教授。先看大陆对于高市早苗的这种当台独的保护国的一个姿态他的这种表态，经济制裁这个部分有关于水产品因为过去从福岛事件以后，日本的水产品就很难卖到中国大陆那卖的很少，而且大部分都不能卖。那各位想，都正准备要开始第一批才刚到，现在又不能进去了。那对于日本的水产品来说，就是说本来可以开始过上好日子了，那现在恢复原状，那只是恢复原状，所以你问到说日本的水产品，那影响并不大哦。可是什么时候对日本来讲会影响大？就是当美国的农产品、美国的牛肉、美国的这些水产品开始进入日本了以后，日本的业者开始面对于美国大量的进口之后那它本身一定要找新的市场来去填补它可能国内受到的冲击，这个时候冲击才会大。我觉得高市的挑战是在后面，这是一部分。那当然经济您也看到了，观光旅游影响最大了，因为观光旅游业是立即的。为什么？因为过去就是占日本的观光旅游业25%左右，有人估算是认为到27%。那也就是说，10个外国的观光客就有2.7个是大陆来的。那你想，一旦大陆的观光客不去的时候，对日本的航空、对日本的观光旅游、航站，甚至这个游览车，还有酒店还有就是饭店了还有就是餐饮啦，还有很多百货公司，还有大卖场、商场，影响是立即浮现。所以事实上，很多的过去大陆的旅客最常去的观光点，很快的就已经出现问题了。那这些情况如果一直走下去的话，最保守的估计，高盛他认为说，整个日本总 GDP 会占0.35%左右，甚至还会往外扩大。我觉得这个影响就大了，不是他们现在还有台湾的那些绿营的说，哎呀，没有什么影响这个他们不去，我们去，你去看看嘛，你有这个本钱吗？我们已经去够多了对不对？我们已经去够多了然后另外好，那还有一个部分里面，我觉得川普刚刚这个文集他所提到的，川普的回答，因为他问的是日本，对，所以川普的回答很有意思。盟友不一定都是朋友，那也就是说，日本是我的盟友没错，可是他不是我的朋友，因为他吸我的血他占我美国人的便宜。好，那各位想，川普拼了命，希望明年4月以前能够到大陆去。现在英国首相也希望赶在川普到大陆之前先到大陆去。德国的总理也拼了命想去这个中国大陆。韩国的总统这一次在G20的时候，还特别跟李强说，希望他能够尽快的到中国大陆来访问。日本的盟国争先的往中国大陆跑，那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高市事实上是很被孤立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川普对中国的态度软化，倒是对委内瑞拉是越来越硬了吗？我们来看到他准备要推翻马杜罗了吗？路透社就报道说呢，美国准备好要在接下来几天对委内瑞拉发动新一阶的行动。一位美国高官说，未排除任何手段的可能性，而另外2位官员说，选项中呢就包括试图要推翻马杜罗，而现在呢有可能去打这个委内瑞拉吗？ FAA 就升级了安全警示，导致6家
航空公司无限期停飞哦。就是现在呢，美国联邦航空总署21日对主要的航空公司去示警啊，说啊，飞越委内瑞拉会面临潜在的危险状况。之后有6家航空公司已经取消了这个委内瑞拉的航班。而华邮就披露呢，有没有可能去推翻马杜洛呢？时间点可能就是他的生日哦。好，知情人士说呢，白宫近期提议的心理战计划是考虑要派遣美国军机在委内瑞拉首都的上空去投发传单，借此进一步施压马杜洛，迫使其逃离该国。而且时间点呢，可能就是落在23日，也就是马杜洛的生日当天。这批传单的内容预计包含了美方对马杜洛寄出的5000万美元，也就是15亿台币的一个悬赏金啊！哇，那这个有没有可能真的造成心理战，让他去逃离呢？好，另外我们来看到这个俄乌战争的部分啊，现在呢，这个路透社报道说披露了一份内部文件，说英国、法国与德国等欧洲主要国家呢，已经共同草拟了修改版本，主张呢将乌克兰武装部队在和平时期的人力上限定为80万人。而现在大家很关注的就是乌俄的和平28点方案啊，现在呢，这个美国的国务卿卢比欧也说呢，他认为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意义的会晤。他说呢，这可能是我们今年1月就任以来，在整个协商过程中经历最好的一次会面，也是最顺利的一天。但是啊，这个川普呢，23号在这个社群发文啊，他说呢，乌克兰领导高层对美国的作为完全没有表达感激之意，又开始在骂了哈，说呢，乌俄战呢近4年呐，欧洲还是持续的从俄罗斯去购买石油，而且美国呢也持续的对北约军售，提供北约这一些巨资的武器交付给乌克兰，而美国前总统拜登是全部免费，包括拜登政府原屋的一个大笔钱。川普又不爽了，结果泽伦斯基这次怎么样？他学乖了，他马上去感谢川普哦。我们来看到啊，泽伦斯基在23号他也发文了，是再一次向国际社会去表达他的感激之意，并且强调呢，感谢美国以及每一位美国人民，并且亲自感谢川普总统所提供的协助。好，这会不会是一个最好的一次会晤的还不知道，接下来在瑞士见面嘛。好，另外我们来看到在印度的部分啊，哇，印度的光辉战机竟然是坠机了哈。这架光辉战机呢是由印度的一个航空公司制造的，但是呢，它是采用美国的涡扇发动机。这一款呢轻型多用途的战斗机，自10年前服役以来，已经发生了第2起的坠机事故了。而印度空军呢，已经成立了调查法庭，在与杜拜民航部门协调，并且找到失事战斗机的黑匣子之后，要查明确切的原因。好，但是呢，这个印度媒体指责美方的态度不太好，批评美方在发动机交付问题上拖延怠慢，影响了光辉战机的正常部署跟维护，间接导致了安全隐患。所以呢，现在是在说这个光辉会出事都是美国害的吗？好，另外啊，来看到这个巴基斯坦呢，也报道了说呢，现在印度出口战机被死敌给比下去了，以与意友好国家来签署临时协议，来提供它与中国共同开发第三批次的 JF-17战机，也就是解放军所谓的这个枭龙战机。意思就是，美国的这个军备似乎已经是不靠谱了，现在要去转向去投靠中国了吗？另外，我们来看到这个委内瑞拉还有这个乌俄战争的部分，美国到底是在其中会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呢？来请教郭正亮亮哥。要打马杜罗是他的生日，那不就昨天吗？没打。23号应该是我们今天了。对。所以今天见真章啊，美国有没有打？有没有投放传单？投放传单早就投放了，继续投。他现在是没有正当性打啦。他是让 CIA 提供了5000万美元的悬赏，能不能证明马杜罗是毒枭集团的成员？如果能够证明，他就打他就用这样来闪过国际法，说不是国对国的战争，而是这个惩罚贩毒集团的战争那显然到目前 CIA 并没有成绩了我认为他不会轻易打啦。
那个委内瑞拉当然不是美国的对手啦，那可是他如果要让委内瑞拉完全没有动弹能力啊，你还是要炸他的空军基地啦，因为他有苏改30，架势不多啦，可你总要把它消灭吧，那你光是去炸人家的空军基地，这争议就很大了所以可是蛮紧张的因为美国的南方司令部大概是美国海空军大概占了10%现在都已经集结在中美洲那一带所以是蛮紧张的，而且他已经都搞好后面要怎么弄了，因为诺贝尔和平奖那个女生呢，就是继任的总统，而且都已经跟川普讲好了，只要你把马杜罗干掉，那我委内瑞拉的油田呢，愿意跟美国全面合作，所以我跟你讲，背后有极大的利益啦，所以美国不会轻易放弃这个机会了。可是现在就是还在那边看，那乌克兰这个和平协议我第一时间看到泽伦斯基突然发表了一个类似丘吉尔的演讲说是乌克兰的至暗时刻，讲得非常感人那他的结论是，我们为了尊严与自由，不能够接受川普的提案。怎么现在改口了？我事实上在我直播我就说，你就看泽伦斯基能够撑几天，因为川普说11月27感恩节之前你要做答复，不然我就不管了。这次是玩真的而且这一次美国是透过川普的特使那个 Witkoff 跟普京的特使那个投资银行的老板那个 Dmitry 两个人联合你搞那个卢比奥还有川普的女婿也进来协助美俄搞了一个草稿，然后才给乌克兰看。你想这是什么意义？有关乌克兰的未来，乌克兰不是早就表态了吗？如果没有乌克兰参与，我们一概不认。那现在怎么开始被迫要去面对事实上并不是美国、俄罗斯、乌克兰做下来你的稿子不是是美国跟俄罗斯你的稿子，然后再塞给乌克兰，然后里面明明就有欧洲，结果欧洲都没有被事先告知，所以德国的总理在那边跳德国总理说我事先都不知情你就看那个欧洲的领导人会不会坚持到底结果你看修了半天才修一条，乌克兰的军队本来原稿是60万，现在把它拉到80万，这根本不是重点这一点美国跟俄罗斯当然可以同意争议点不在这里嘛，所以我认为恐怕是拦不住了大概是这样。所以欧洲的军火股票这几天都在跌。哇，好，接下来我们来请教赖教授。美国确实想打委内瑞拉，想把这个马杜罗赶下台，他想占领支配这个委内瑞拉的这么好的油因为委内瑞拉它的油是南美洲最大的油田，而且存量也很够，产量也够他现在是因为被制裁，所以不然委内瑞拉原本的人民过的日子是蛮好的但是因为很难卖只有中国大陆敢买那美国想打，但是问题就在于他的盟国都不支持，都反对不但不支持是反对，而且认为你这样子是违反国际法，所以美国他自己也知道，他如果硬打的话会违反国际法。可是他另外一个问题是因为马杜罗没有被吓破胆，所以马杜罗他现在动员他的民兵然后还有警察、军队、民兵3种力量都全部组合在一起。现在美国的问题是在于他评估他不知道能不能很短的时间内就把他打下来。如果不能够很短时间内把他打下来，把马杜罗逮捕，而如果美国的军队卷入这场战争，卷进去而出不来的话，那美国该怎么办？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为什么川普他骑虎难下。虽然他对外说我已经下了决心，下了
那怎么这么多天又1个礼拜过去了，你的决心而没有行动，这就代表什么？他根本没有办法下决心。可是他又处于一个更难的一个地方是在哪里？他的军队这么大的军队15000多人，一个航母战斗群，然后2栖登陆队都到了，15000人的兵守在这个守在这个加勒比海，但是问题就在于困在那地方不能行动。美国的士兵啊，在海外困一段时间，军纪就会出问题了，然后会哗变，会吸毒，会开始军纪涣散，很难掌控。所以对美国来说的话，如果再不赶快打，他的军纪差不多已经快维持不下去了，要不就是赶快收回来，因为那个军费耗资也很大那对于川普来讲，他现在处于真的是很困难的一个地步。乌克兰的问题，我倒认为是这样子因为乌克兰的泽连斯基在10月份的时候确实讲话很硬到不行，那是10月份。可是您知道吗？后来在上个礼拜，突然间发生一个非常奇妙的事情。这个奇妙的事是什么呢？是他们的反贪腐局突然间把这个泽连斯基的亲信，还有司法部部长跟好几位重要的官员都起诉了。原因在哪里？原因就是因为他们收贿贪腐，而且是1亿美元的现金，然后连家里面的那个黄金的抽水马桶都被拍出来，所以战争一面打一面贪腐。那你认为泽连斯基的亲信都涉及重大的贪腐，那这代表什么意思？这个很像《教父》的一个桥段。《教父》里面当时他们要关说一位歌手要去演一个大导演的戏，那个导演本来拒绝的，然后他说我会提供给你一个你很难拒绝的条件。结果没多久，那个导演睡一半，他的床有一颗大马头，马的头，活生生的马的头被锯下来，而那个马是他的爱马。这是什么？这是一种警告。那我认为很有可能那牛皮纸袋交给反贪腐局的，很有可能就是另外一种码头了。那个马的头就是在警告，如果再不买单，你就是那一个大导演的下场。所以他有加一句，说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收到泽连斯基介入的证据。对，那就是代表什么？还没有收到，还有余地啦，你赶快软化。泽连斯基马上改口了，你看他花边多软啊，马上就怕了。好，我们来请教J大使。那个印度的光辉战斗机可以说是真的是多灾多难，因为它大概上个世纪80年代就决定生产了。你看生产到了2005年，那么印度的空军才决定向生产单位订购40架飞机。那这个到2015年订40架，2015年才开始交付首架。那现在40架还没有什么。还没交满，所以这架飞机这样搞下来40几年了，所以这个在飞机研发史上也是一个记录而且这个飞机的心脏不是印度的，它是美国机翼的引擎。那这个引擎其实算是蛮可靠的引擎。那这次为什么会发生这个状况？那它其他的电站设备里面几乎60%都是用外国货，雷达是以色列的，还有。所以这个你要说真正是印度造的飞机的话，那好像它的核心关键的这个零组件跟技术好像又不是印度的。